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金钱报》2月18日白银走势分析。今天为您带来的是白银走势的1小时图。1小时图适用于短期内，也就是白银价格在未来1到2个交易日内的走势。首先来看白银在第一幅1小时图上的整体走势。在昨日呢，由于商品期货市场表现相当强劲，白银价格也是出现了110点的大幅攀升，也是创造了30年以来的新高位，并且突破了前期的小幅震荡区间。3成移动均线也是随之出现了明显的多头排列，但是目前呢，红色的移动平均快速线稍有回头，也是预示着后期回调可能形成。技术指标中的 MACD 双线在大幅攀升之后呢，在高位形成了死叉，柱状图也是反转至了零线下方，预示着后期回调信号。同样 ADX 虽然是继续处于金叉之中，但是金叉的信号已经出现了明显放缓，赌之线呢大幅的回头，而这幅 DI 也在逐渐接近之中。第二幅白银小时图上，我们可以看到白银目前的第一支撑位位于30.91，第一阻力位位于31.68，第二支撑位位于30.27。震荡指标中呢 ，Stochastic 双线回到了超卖区域，但是在超卖区域的上方再次形成金叉。非常不同的是 ，RSI 目前仍然稳于70之上，给出明显的超买信号。布林通道开口呢，目前是明显的向上打开，但是白银在昨日触及了通道的上轨之后呢，受到压制，逐渐向下回落，目前正在向下靠近布林通道中轨以及 SAR。最后我们再来看一下白银在1小时图上的交易策略。投资者呢后市可以谨慎看多白银价格，但是谨防回调的出现。由于昨日呢白银价格是出现了100余点的大幅上扬，目前呢面临着回调的需求，可能回调的价位呢是位于黄金分割50%到23.6%之间，也就是31.16至31.49。场外投资者呢可以在黄金价格回调至31.16得到支撑之后呢入场看涨白银价格。那么由于白银价格在昨日呢是已经触及了30年的新高位，向上的看涨目标呢难以确定，投资者呢可以考虑严格设置止损价位，谨慎看涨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我们今日的白银走势分析。最后要提醒您的是，本文中的分析观点或其他资讯均为金钱豹市场评述，不构成对您的交易建议，仅供参考。投资时请谨慎决策，风险自担。谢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